广泛性焦虑症症状主要表现是对着大小代志拢过度担忧，而且伴随无耐性、注意力不集中、困眠歹、容易疲劳、脾气歹、肌肉紧绷等情形。医师表示，只要以上的症状出现3种，而且持续6个月以上者，就有可能是罹患广泛性焦虑症。我们广泛性焦虑症是传统俗称的自律神经失调。那这样子的核心表现，主要是这6个月有超过一半以上的时间，常常会觉得莫名其妙的担心，那不知道在担心什么，有时候会特别容易生气，或睡眠特别的不好，也不见得能够专注在自己想做的事情上面，或者是整天都很累等等的这些核心表现。如果有，然后6个月以内有超过一半时间都这样，那可能要特别小心自己是不是有广泛性焦虑症的问题。对着广泛性焦虑症治疗，除了有食药治疗以外，也有心理咨询以及冥想等方式来协助治疗。如果有广泛性焦虑症的问题的话，我们一般会从药物跟非药物的2大策略上面去着手。药物的部分，使用血清素、抗忧郁剂相关的，对于治疗焦虑有蛮好的反应，其实大概1到2个月就会有效果。那如果是非药物的部分呢，透过放松训练、透过冥想的练习，这一些都可以有助于缓解焦虑的状态。那其他非药物的部分，当然包含规则的运动啦，或者是去按摩啦，或者是专心做一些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比如说烹饪啊、阅读啊等等的，这些其实都有助于缓解自己的紧张，转移自己紧张的感觉。那这一些药物、非药物如果治疗的够好，那其实这一些紧张的感觉，它很快就可以消失。卫福部台南病院精神科主治医师蔡宗玉指出，广泛性焦虑症治疗以药物为主，搭配非药物治疗方式来辅助，大部分人的焦虑状况拢会改善。不过，每一个人的情形拢无同款，佫需要专业医师来做诊断甲治疗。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。